是的，暖气团一波接一波，带大家来看一下周二跟周三的时候呢，气温回升，还有降雨量减少哦。来看一下呢，就只有东半部跟大台北的山区呢有局部雨。到了周四的时候呢，北部跟东北部稍微转凉，也就是早晚的温差会比较大，提醒您注意。周五的时候呢，北部跟东北部白天的气温会回升哦。到了周六的时候呢，东北季风又再度的增强。到了礼拜天的时候呢，季风影响各地早晚是属于偏凉的，因此呢，气象局提醒您，未来两周的冷气团因为低温会持续，而且时间会比较长。再来的话呢，就是降温的幅度比较大，提醒您要注意保暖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